师傅，不好意思，我问一下，那个王宝林他们家店在哪儿？您知道吗？宝林呢？啊，那个东升那个就是。哦，好嘞，谢谢啊，不客气。不行，你也得跑，要不然你就死在这儿。走不走？走。您好，这个是王宝林的店吗？对啊，你是？我是他朋友，我找他一下。宝林，有人找你。谁呀？你谁呀？找我啊？走。快！小声。哥，警察现在都走了吗？应该吧。那我们现在是不是安全了？都是新手运气特别好，就给你信了吧。来，给你看看。哥，幸亏这子弹是在肩胛骨的旁边穿过去的。我还得进脑城给你买药去，你这伤我得处理，你要不处理感染了，你这小命就没了。等会儿哥，咋了？哥你别走，哥你别走，我没事儿，我不疼，我歇会儿就好了。咋了？害怕了？好吧，你扔这不管你了。你要是走了，我怎么办呢？我都说了我要罩着，你就一定会把你带回去。再说我把你扔了，我怎么跟强哥交代啊？可是你找我警察来了怎么办呢？警察暂时不会来。你看啊，就像在这样的原始森林里，想找到咱俩，就如同大海里捞针一样的。除非他们能立刻纠结成百上千的警力来搜山，要不然全是徒劳。警察也明白这个道理，所以啊，在他们搜山之前，咱俩走出去，绝对安全。哥，反正我是动不了了。你要是走了，我可能就……你要是再啰嗦，我可真不管你了。孟哥，你别走，你一定得救救我，我不能死啊，哥！哥！好了好了，别哭了。放心，我一定把你带回来。哥，你一定得回来。你信我吗？信。咱等我。我不能死，我不能死，我一定不能死，我得活下去。
我是宝江的朋友，咱们之前没见过。我叫张松林，从哈尔滨过来的。哦，我说你哥怎么回事啊？我来这儿想看看他，结果没找着他，他是搬家了还是怎么回事？你不知道啊？我哥出事了。出什么事儿了？1年前，我哥往俄罗斯运毒品，让公安给抓了，判了个无期。现在在那个临河监狱服刑呢。李觉，你让连连转告我，希望通过国际刑警组织协助调查瓦西洛夫。怎么样？有消息了吗？这个瓦西洛夫在苏联时期任职于远东滨海边疆区海军陆战队上校军衔，曾经以军事专家的身份被派到土耳其协助当地组建一支海军陆战部队。苏联解体之后，瓦西洛夫申请退役，开始经商至今。目前我们掌握的情况就这些。除了这些表面的履历，瓦西洛夫还有更多神秘的地方。他虽然藏得很深，但是我怀疑他跟国际恐怖组织有关系。你是说，这个瓦西洛夫很有可能是恐怖分子？更严重，他应该是头目，甚至是大佬。如果能确定这个瓦西洛夫是恐怖组织成员，甚至是头目，那么你和连连的任务将更加艰巨，会遇到更大的危险。这一点，你们要做好充分的思想准备。无论多么危险，绝不退缩，请李局放心。今天早上抓捕的4个取货人，经过初步审问，已经确定其中一个人是暴恐分子。他是3个月前经丹江口岸出关，前往俄罗斯接受培训。在缴获的3个包裹里，有6支 AK-47突击步枪和4支托卡列夫军用手枪。这些犯罪分子果然猖獗啊！但只要我们在，我们就一定跟他们对抗到底。这次行动失败，瓦西洛夫一定会使用各种手段调查失败的原因。你要想一个万无一失的计划，才能确保你的安全。李局，这次我们来了3个人，一个叫石磊，肩上受了枪伤，现在在山里等着我回去救他。将来，这个人一定会成为我的重要人证。另外一个叫张松林，今天早晨的时候悄悄溜了，失踪了。事儿没办完就失踪，太蹊跷了吧？这不是汽车生意做得好好的吗？他贩什么毒品啊？他有病啊！现在说什么都晚了呀，那自己要作死啊，谁也拦不住啊。宝莲儿，你看我大老远从哈尔滨过来的，我就想看看你哥，你方不方便带我去看看他？我哥出事以后，你是头一个要去看的。就以前那些和他玩的好的，连个脸都不露，电话都不打一个。那还是人吗？兄弟有难了，看都不看，我可干不出这样的事儿来。宝莲儿，我肯定得去看看你哥。张松林的失踪一定是有预谋的，在交易还没有完成之前就贸然离开，这犯了大忌。他没这么傻，没必要这么做。有一种可能性，瓦西洛夫给了他秘密任务，但是不成立，因为瓦西洛夫根本就不信任他，更别说给他什么任务。那就只剩下许志强了。张松林的失踪一定跟许志强有关系。
我一定让他见识见识我张松林的手段。行，就冲你这句话，我明天带你去。那个，哎，你住哪儿啊？我就住那个江边的国际商贸酒店。明天早上9点半，我开车接你。行，9点半，那我就在酒店大堂等你，咱们不见不散。谢谢啊，宝莲。再见。虽然我不清楚他们的目的是什么，但是我的直觉告诉我，张松林一定是受到了许志强的指使，才敢独自行动的。张松林失踪，可以做文章。李军，如果张松林正常通关，请您务必放心，他只有活着回去，我才是安全的。我知道，我会盯一下，让张松林安全返回俄罗斯。谢了，李军。你坏了瓦西洛夫和许志强的好事儿，这次回去肯定日子不好过，你千万要注意安全，别被他们设计了。放心吧，李军，这帮混蛋不是我的对手。哎，你给我记住，活着回来！但是我的直觉告诉我，张松林一定是受到了许志强的指使，才敢独自行动的。李军，如果张松林正常通关，请您务必放心，他只有活着回去，我才是安全的。老板，有包子吗？有，给我来1斤。好嘞，要肉的要素的？肉的。多少钱？20。好，谢谢。慢走。是。猛哥，你可算回来了！哭什么呀你？我以为你再也不管我，把我一个人扔在这儿了。我连医院都想好了。你想什么呢？咱们是出生入死的兄弟，我怎么可能不回来？猛哥，从今以后你就是我亲大哥，我给你当弟弟，我心甘情愿。真有你的！这子弹还在身上呢，你这还有力气抒情是吗？猛哥，我这不是抒情，我说的都是实话。行了，少说话，喝点水，有点力气，咱们一会儿还得赶路呢。慢点喝。来，我给你喝口水。轻点吧，哥。
忍住了啊！忍住！忍住了啊！刚才我回来的时候，在山下看到很多警察，你先别慌。我估计啊，他们要搜山了，所以啊，咱们俩得抓点紧。阿哥，那怎么办？我们能去哪儿啊？你哥我以前是侦察兵，这都不叫事儿，而且这一带我都已经熟悉了，走出去没问题。怎么样？感觉好点吗？哥，我刚才一看见你，我就好了一大半了。你笑什么呀，哥？我说的都是实话，你别不信呐，哥。我信还不行吗？哥，你说今天这事儿，肯定他妈是张松林干的。要是再他妈让我遇见他，非弄死这老不蛋不可。这个混蛋！起来吧，走。把衣服穿上。老郭，这他妈没有路啊，走起来比爬山都他妈累。有路就不叫原始森林了。我也想走大路，我估计啊还得走个10几里路，才能走出警察包围圈。你要不想坐牢，就赶紧走。我们去吧，哥。一会儿咱们从这儿下去，到公路上想办法搭个便车，争取用最快的速度到达呼马。今天晚上过境。行。哥，今天要是没你，我非死这儿不可。就算你真死了，我背也得把你背回去，要不然我怎么向强哥交代啊？咱们这次把事儿干砸了，谁单独回去都说不清楚。你不是认我做大哥吗？咱一起来的，就得一块儿回去。哎，走吧。走，哥。
一定要在天黑以前向北步行12公里。那个地方有条通向江边的公路，你们会遇到一辆小型货车，车的尾号是9，司机是我们的人，他会把你们带过边防公路的检查站，送你们到预定的地点。哥，那边。上哪儿啊你们？师傅，我们想去趟呼马，实在走不动了，能捎我们一段不？上车吧。好嘞，谢谢师傅。要我说呀，你们这帮城里人呐，就是吃饱了撑的。这深山老林的有啥玩的呀？遭这份洋罪。我说两位兄弟啊，你去呼马干啥呀？玩呗，反正我们哥俩也没去过这地儿。那呼马有啥玩的？啥也没有。要是玩啊，兄弟给你介绍个地儿，离呼马20里地，有个欢乐谷。哎，紧挨着江边，那地儿老带劲了，吃喝玩乐一条龙。关键啊，它安全，特别安全。一到周末呀，就有不少人来这儿玩。关键是，据说那姑娘都是从哈尔滨来的，贼漂亮。行啊，就去您说的那地儿，让我们哥俩先好好感受一下。两位兄弟啊，欢乐谷到了。谢了啊，师傅。客气了，这出门在外的谁还没点难处啊？往点是点。哎，走啊！快起来，起来，没事吧？没事，走。还行吗？还行。不至于吧？再坚持吧。快点，更紧点，快！好了，别动。哥，上来，再坚持一下，我数1、2、3，咱们就跑，听见没有？1、2、3，跑！跑！一会儿下了水，跟在我后面，用手死死地拽住这根绳子，用你的左手夹住它，这个东西会帮助你上浮，用你的双脚打水，保持体力，听见了吗？
我听到。放心，我一定会安全把你带回去。走。哥，你来个朋友来看看你。老姜，我是强哥的兄弟张松林。强哥？哪个强哥呀？强哥，许志强。许志强，强哥不是在那个俄罗斯做木材生意的吗？啊，对，买卖还做着呢，都挺好的。他呀，不知道你出事了，我正好来这边签合同，他让我来看看你。强哥找我肯定有事儿，说吧。你认识张猛吗？认识啊，那我俩他前段时间不出事儿了吗？跟着那个强哥弟弟徐志海一起飞了，这事儿动静闹得挺大，这里边全都知道了。他这人怎么样啊？张猛啊，他是我高中同学，比我小2届。当兵回来之后没事干，就跟着我倒腾走私车来着，特别讲义气，仗义，这傻，钱没挣多少，倒让我给坑了。我这辈子最对不起的，可能也就是他了。现在说这些都没用了，我欠张猛的，下辈子再说吧。王宝江这小子戏演得不错啊。这当初要是走正道，没准能当个群众演员什么的。哎，李局，我这可不是吹牛啊！就这帮犯人，那演技都可以啊。你先出去一下。是。王宝江，到，转我这说话。有2件事要跟你说一下。第一，刚才在会见室你表现得很好，可以考虑给你立功，立功就意味着减刑。第二，会见室里你见到的人说过的话都要烂在肚子里，跟任何人不能提起。你是个聪明人，事关重大，言多必失，听明白了吗？听明白了。政府放心，只要是给我减刑，不是，只要是让我演的时候我再说。平常我就是个哑巴。闹了半天你不认识我哥呀？那你找他干什么呀？我不认识你哥，我大哥认识。我大哥跟你哥关系特别好啊，知道我来让我去看看他，顺便问问他有一个叫张猛的高中同学。你说的这个叫张猛的，我怎么不认识啊？你哥的高中同学，又不是你的高中同学，你不认识不是太正常啊？这可不对，我从小到大跟我哥形影不离，什么他的同学啊、朋友啊，那就没有一个我不认识的。不是兄弟，你好好想想，这人叫张猛，长得挺帅的，一脸胡渣子，以前当兵的，
复员了之后没工作，还帮你哥拉过走私车呢。净他妈扯淡！给我哥开走私车那个一直是我四舅，这事儿能让外人干吗？那背地里把车给你卖了，你都没地说理去。你琢磨琢磨，是不是这个理儿？兄弟，这事儿可不敢开玩笑，你说的都是真的。你爱信不信？我跟你说，现在骗子多，别让人给骗了。回木材加工厂。张萌，你到底是什么人？你跟我说实话，我保证不怪你。看在你和我弟弟志海的交情上，我可以让你回国。咱俩就当不认识。我数3个数，你要是还不说，别怪我下狠手了。强哥，该说的我都已经说了，你不信我，我也没办法。不然你就弄死我。我相信，总会有一天，一定会水落石出的。1、2、你不是要证明吗？我就是证明。小兔崽子，你敢用枪指着我？舅舅，我错了，我全程一直跟猛哥在一起。猛哥是什么样的人，我心里最清楚。舅舅，要是没有猛哥，我就死在那边了。再说张松林现在跑了，要查也要等到张松林回来再查。你这样做对猛哥不公平。张松林是怎么跑的？我们到了交货地点，等取货的人来，张松林趁着我跟猛哥打盹的时候，自己偷偷的跑了。天亮以后，取货的人来了，边防警察也来了。我说的都是真话，舅舅。3天，巴西洛夫只给我们3天时间。要是查不出内鬼，我们都会死。
你没事吧？别动了，你这手不还没好呢吗？我自己来。